拜拜。今天徒步环岛第42天，从苗栗走到三义。OK， 出发。早上嫂嫂推荐我先去吃水晶饺，因为难得来苗栗了，就多吃一点了。火车站旁边有公园啊，可以一直走这条路线，轨道旁边走路。这里苗栗人都知道了，很不错的苗栗公园。你那里上班吗？那里上班的狗狗，第一次看。你那里上班不错哦，不错哦。苗栗有机的花花，下雪的那个吗？白白的。谢谢高雄的布丁。这庙是什么庙？这个庙好像那个呢，考试的庙是不是？苗栗文昌啊，文昌。哇，这个是很老的店呢。哇，快到嘞！客家美食街，这里也有水晶饺。哦，吃的面，这里啦。嫂嫂推荐的是这里。这都是人排队，等一下啊，超多人，超多人。这里去看看，前面有水晶饺。你好，我要一份水晶饺。哇，来了，苗栗最好吃的。你这样看看，是水晶饺吗？对，水晶饺。好，谢谢。你要不要一个清汤？弟弟，你要不要一个清汤？啊，没关系，这样子就可以了，这样子就可以了。这要帮你付。啊？怎么付？他帮你付钱。啊，没关系。好，谢谢。客家人吗？啊，신머니 앉으세요. 신머니 앉으세요. 谢谢，哇。你要汤吗？没关系，我吃这个就够了。对，谢谢哦。哇，一样很 Q， 超 Q 的年糕。我不知道，送给你喝。哎，谢谢。居然老板读书还是不能旅游？我是结婚了。结婚了？台湾女婿。台湾女婿啊？我现在是环岛。住哪里？高雄。哦，那你很厉害。没有。因为我以前很标。你更厉害。请我吃。谢谢，加油。好，希望你安这些，拜拜。客家大哥。我是韩国人。哦，那么厉害，是泰国。哦，你是泰国人吗？拉力帕。好恐怕。啊，会吗？我去过几次，喜欢。去泰国玩。谢谢，拜拜。谢谢。好事。对。好事吗？好事。希望你安这些，拜拜。好，谢谢。希望你安这些，谢谢。拜拜。刚刚那个嫂嫂推荐的阿兰姐，真是很多人呢，哇！苗栗人的人情味。现在我在花园冲过去，这上面啊，多累。今天这个方向通罗，哇，苗栗市区的风景，那个红色的在哪里啊？都不知道是什么东西，红的，国立的什么大学？走吗？嗨，你等一下，那你这个我交换，谢谢，谢谢。说你会经过我家的啊，真的吗？你家在哪里？家在上面。真的吗？你从上面？对，我从上面骑下来。那你为了找我骑过来？年轻中粉呢，辛苦了。这骑脚踏车很冷呢。因为我要走回家。啊，真的吗？这个带着走方便吗？可以啊，这很轻呢。哦。这是轻的。而且你的力气太强了。不会，你自己拿来看就知道。哦，很轻。这怎么这么轻啊？我读的大学。啊？是你的大学哦，刚好拍到了。对我28岁。哦，很年轻哇！哎，你也环岛过吗？我这个脚踏车环岛。脚踏车环岛11天。
11天就结束吗？结束。哇，很强哎！你之后想要徒步环岛吗？没有，要工作啊，对，就给大家看，现在很高，哇，很高，要小心猫咪的朋友食户。黄山义啊，辛苦了，拜，小心，谢谢。多累，绿洲 7上厕所。台湾的绿洲，哦，谢谢。小米水不冲，小米水。苗栗县西宁，这房子怎么变成这样？变成他的家里呢？又出现了墙壁画。居然火车站，等一下，这里吗？居然到了南势车站，门关起来了，所以旁边直接走上去吧。环岛。环岛。铜锣，铜锣你知道吗？对，铜锣。有九华山。九华山？环岛。对，环岛。还有九湖啊。九湖，没有环岛。拜拜。还有目标啊？你韩国人啊？对，韩国来的。有没有拍？要拍吗？哎。阿姨。客家人吗？哈港人。哦。신문이 앉으세요. 신문이 앉으세요. 신문이 앉으세요. 你新主人。我是韩国人。韩国话怎么讲？ 감사합니다. 감사합니다. 감사합니다.很可以. 감사합니다. 没关系. 신문이 앉으세요.平安. 이름平安.平安. OK. 拜拜。这是我刚刚拍的上面的苗栗市区风景，东螺乡苗栗白苦尾，王山一嘛，就是开始出现木头了。那以前的砍棒，这个看得懂吗？这个其实有点看不懂。319公里，苗栗名产这是什么？这是生命巴拉吗？东螺乡，很可爱呢。我觉得苗栗比较多这种石头还有木头这样子做的，很多新人。樱桃爷爷，刚刚阿飞说的九华山呢，东螺火车站是这里诶。13号线直走到那个三一民宿，但是早早跟苗栗囧粉推荐的牛肉面店往这里面进去。是什么都翁好像嫂嫂说的很有名翁。进来了铜锣，区间车跟橘色的花一起。苗栗当地人推荐的牛肉面，好多人哦。可以内用吗？可以呀，你要什么？我要一个牛肉面，这是大中小的。我要一个中。我其实不太懂前面有这个东西呢，我以为有人吃完的。就是什么辣椒，还有炸酱辣椒的样子。哇，这是中的呢，丰富。谢谢文哥，说一下。面太 Q 了，哇！这直接加的吗？这样加看看，好像加姜的关系，味道变更浓的样子。这个是真的中的吗？这个已经算大碗了。对，好谢，一个中的。中的。对。阿爸，我跟老板我抢呀。不用，老板摸几条钱？怎么了？我们徒步走路，请你们吃。没有，老板这不行的，不行的，不行的。厉害，可是不要拍我，我没有拍你们。谢谢。시몬이 앉으세요. 시몬이 앉으세요. 谢谢。시몬이 앉으세요. 시몬이 앉으세요.哎呦，시몬이 앉으세요. 拜拜，新年快乐！天啊，
这怎么这样子啊？这老板请我吃了嘞。这里是哪里啊？苗栗客家的故乡。对，好，谢谢，加油！快到嘞，东螺车站，这里也是小车站呢。陈大哥，好久不见，陈大哥，新年快乐！大家刚刚吃完饭了，嘴巴清洁一下要做什么？喷喷，清爽，韩国专卖店，老婆的小狐狸花香。苗栗有名茶吗？这是茶府在那里，这条路线还没。要到3公里，铜锣乡有名那个吗？是藕啊，然后什么花？他拿那个什么油阿贝拿有什么油？这是油店啊，油店，漂亮的樱花。居然一直走到3乡，多嘞！哇，这个也蛮好看的呢。刚到3蛮疗愈的风景。3欢迎您。那边呢，好像烧什么东西啊，烧出来，很严重呢，很多。这个很特别哦，你们看，这外面看很多纸呢，不知道到底是什么，人家的家吗？3车站，很像城堡哦。不愧是3呢，椅子也是都是木头。进来大门的地图，这个一整盘都是木头的。哇，这是赏心悦目的风景呢，岳父才会喜欢。这也是木头做的啦，都有木头的，很特别。上面也有这个，也是木头，这个也是木头。不愧是3，这个也是木头的，这是什么意思？这是我要上厕所的意思啦，大家。喜欢木头的人进来逛一下。三文河，3的河，三文河。然后你看当地人辛苦啊，抓好吃的啦。生态教育馆，哇，那个楼梯上的画是3吧？美670，我马上找豆花吃看看。谢谢布丁，不是我老婆的朋友的小朋友的高雄的布丁，谢谢你的多内，老魏。你好，我要一个温的综合豆花，芋圆、红豆，1人温的。水还是姜汁？姜汁可以吗？哇，完美的。姜汁，哇，真的是姜汁，对着大碗呢。好吃呢。冬天加姜汁的豆花真的完美，完美的。这豆花也太大了吧！轨道经过，爬山的地方啊，天哪！看地图后面都是山区啦。哇，风多近，哇，很清爽哦。这里是民宿啊，这里看一下，全部民宿村，超多民宿呢。樱花度假会馆，看一下什么会馆，还要爬上去啊！天哪，熊狗狗，快到嘞！正在旅行民宿。猫咪呢？是老板吗？不是。不是。猫咪，走了啊！猫咪过来，猫咪，它在那里，它自己玩啊，我跟你玩，跟我玩吗？你好，老板吗？是。在这里吗？对。那我这里下面，哇，很好的，反正差不多结束了。今天徒步环岛第42天，走到3了。苗栗客家人的热情，希望你安吉塞啦，明天离开苗栗，结束了。
稳定剂。